我们呢已经去实现了我们的一个卡片的内容，接下来呢我们去实现我们的一个卡片一个切换。因为当前我们每一个选项卡我们都会对应我们一个列表，所以呢我们要去做多个列表，而且列表呢我们可以支持手势一个滑动效果。那么呢我们就来去实现一下。首先呢我们这一部分的内容我们暂时先给它注释掉，我们需要去新建一个组件，组件呢我们创建透明目录，然后我们叫 list。 那么我们既然支持手势滑动呢，我们就需要使用一个 sweep， 一个轮播图的一个组件。 sweep 呢可以去一张一张的去轮播我们的图片，我们利用它的一个特性去实现我们的一个手势滑动。那么我们的里面的内容呢，我们先给它删掉，上面的内容我们也都给它删掉。我们给它一个 class， 我们叫 home。 然后呢我们去给它指定一个高度，高度呢我们就给它 100% 就可以了。然后让我们里边的一个内容呢，我们内容先给它删掉。内容我们使用什么呢？内容我们就使用我们这部分的内容，然后把我们的一个卡片视图我们把它放到里面，然后我们去多给它复制几个出来，然后我们再去我们的 index 页面，我们直接去引用我们的 list， 我们保存一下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效果。那可以看到啊，我们当前是不能滚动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这里可能我们的高度不大对，我们去给它一个外部的元素，我们把它放到我们的里面，然后给它加一个类，类呢我们就叫 home list， 然后去给我们的 home list 呢添加一个 flex 1， 让我们把它撑开，然后加一个 box sizing border box， 然后我们去给它加一个红色的边框，看一下我们的一个内容有没有完全撑开。可以看到我当前我们的内容呢正好占据我们下方整个区域，然后我们再去滚动我们的内容呢其实还是没有效果的。虽然我们的外层呢正好是我们的一个高度，是我们下面的一个高度，但是其实上啊我们一个这里的一个高度啊 sweep 的高度其实我们还是会给它撑开的，所以我们需要在这里呢去给它添加一个类，我们就叫 swiper item， 然后在这里我们去指定一个高度，那么我们让它的高度呢也是 100%， 然后我们让它的 overflow 等于一个 hidden。然后我们还需要什么呢？还需要给我们的一个 list scroll 的一个组件，我们去给它一个高度，我们就叫 list scroll， 我们也给它一个高度 100%。 现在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页面，其实就是可以滚动的。为什么之前我们不能滚动呢？是因为虽然我们外层啊全是一个 100% 的高度，就是正好占据我们整个屏幕的高度嘛，但是我们的 list scroll 还是会把我们的内容撑开，所以我们需要去给它一个指定高度，这样的话我们的内容就是可以滚动的。可以滚动之后呢，我们看一下我们是可以左右滑动的，因为现在我们的 sweep 里面呢只有一个元素，所以我们去给它再复制两个出来。现在我们再看一下，我们其实可以左动拖动，可以看到不同的我们一个列表，这就是我们一个列表的切换。那么我们写到这里啊，写了很多的一个组件，那么我们看起来是很难受的，所以我们需要去把它处理一下。那么我们怎么处理呢？我们把这部分的内容我们给它复制一下，我们在这里去给它新建一个组件啊，我们叫list item， 然后呢我们把它复制到这里面，然后呢
我们的 list school， 然后我们去给它加一个 height， 我们让它百分之百，之前我们说过的嘛，要给它一个百分之百的高度。然后呢，我们这里边的内容我们就可以去直接使用我们的 list item。但是呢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的 list item 是不符合我们 easycom 的一个规范的，所以我们需要在这里呢手动去引入一下我们的一个点杠，去引入我们的一个 list item 的组件，我们去给它注册一下，然后我们再去这里具体的使用 list， 下面呢我们去给它同样复制一个出来，保存一下。然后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内容呢，其实都是可以滚动了，而且我们上下也是可以滚动的。这样呢，我们就实现了一个内容的一个切换。那么回到我们的代码中啊，我们会发现一个什么问题呢？我们从我们的 index 开始，我们所有的内容呢全是组件化去开发的，我们每一个内容呢，我们全都把它去封装成一个组件，组件里面呢，我们还会去使用一些组件去构建我们的一个页面，这样呢，我们可以重复的去利用我们这些组件，然后去构建我们的一个项目，这样不仅可以方便我们的维护呢，同时让我们的开发更方便一些。所以同学们要有一个组件化开发的一个思路，千万不要在我们的同一个页面啊，我们去写大篇幅的代码去构建我们一个页面，我们一个页面可能有上百行代码去实现我们的一个页面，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再去维护我们的代码，那时候是会很难的，所以我们尽量能把我们一些重复利用的一些代码去把它封装成组件，我们就尽量的去封装成组件，这就是我们一个组件开发的一个思路。然后呢，我们再回到我们的一个滚动的一个列表，首先我们要确保我们里面的一个内容啊，跟我们上边的选项卡的内容我们应该是一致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里 index 里面，我们需要给我们的 list 去传入一个啊 table， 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的 table list。 然后呢，我们在 list 里面我们写一个 props， 我们去接收一下，Table 呢，它的 type 是一个 error， 是一个数组。然后呢，它的 default 我们去给它 return 一个空的数组。那么我们已经拿到这个数组之后呢，我们就需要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就不要下面这些了，我们直接在我们的 sweep item 上面，我们加一个 for 循环。然后呢，我们去用 item index， 我们印一个 tab， 这其实就是我们选项卡的一个数量，我们有几个选项卡，那么我们这里呢就会有几个列表的内容，我们呢去给它指定一个 k 呢就是我们的一个 index， 我们暂时用 index， 然后回到我们的刷新一下，现在呢我们看一下我们上面有几个 table， 是一个两个三个四个，然后我直接点最后，一共是五个。那么我看我们的一个列表呢，哎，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，正好跟我们上面的是对应的。为什么这边是五我们显示六呢？因为我们的索引是从零开始的嘛，到五正好是六个，那我们下面是六个，就正好跟我们上面的一个选项卡就对应了。那么呢，我们现在就实现了一个可以去手势切换的一个列表内容，而且跟我们上面的一个导航呢正好去对应。